确，它属于第二种中立才艺，但遇到性格扭曲的持有者会变得非常麻烦。我不是性格扭曲的人。是吗？遇到性格复杂的持有者会变得非常麻烦。总之，秘密之夜正如其名，它会放大人心中的阴暗面，使人失去信任，互相猜忌。最重要的一点，如果持有者有不想让人发现的秘密，不管是物还是人，都会消失不见。简单来说，老国王病重那一晚，秘密之夜将德米安分为了两部分，一个是优柔寡断的德米安，一个是不近人情的德米安。这一切都源自于德米安的愿望，因为他当时……因为我想要逃避问题，但也希望自己能承担责任，是吗？而现在大家都看不见德米安，估计是因为另一个德米安认为这样的自己不应展现在世人面前。什么？秘密之夜没有创造生物的能力，只能映射持有者的想法，所以他们是同一人，只是放大了不同面的性格。根据现在的情况看，另一个德米安暂时还没有被残液吞噬，但我认为这是迟早的事情，因为持有者已经被一分为二了，相当于持有者的力量也削弱了一半。做错了吗？没什么，根据戴戴的话，我想我必须付出行动了。之前是我太天真了，还以为这样保持现状就好。不过我现在这个样子，只靠自己去改变的话很困难，你愿意帮助我吗？谢谢你。但我这样一味寻求你的帮助，不会增添你的烦恼吗？要是我能再可靠一些就好了。不，现在不是说丧气话的时候。怎么样，你们商量好了吗？好，那我们立刻冲入城堡，击败邪恶德米安吧。等等，这样会不会太草率了？先不论个人实力，他还掌控着所有拂晓骑士，而且在洛维斯城堡中引发骚乱，也会让本就不安的民众更加躁动。我有三个伙伴，他们在另一个我掌权后就被分散开来处理魔物动乱，其中两人在边境，还有一人你们也见过了。沙菲留在王城中负责宵禁后的巡逻及肃清，如果可以的话，我想寻求他们的帮助。沙菲太近了，万一产生分歧，他能立刻通报另一个我，而且他属于不太好交流的那一类人。还是先去找奥菲利亚吧。只有这样了。正常来讲，只要击败残液持有者，让残液认知到持有者的失败，他就会脱离出来，重置为最初的职业。但光靠你一个人是没办法击败另一个德米安的。而且棘手的是，德米安被分为了两部分，我们需要完整的持有者才能让残液成功脱离。他们必须变回正常的德米安。不过这种事情现在考虑也没用，我们就按照德米安所说的去寻找外援吧。嘿嘿，希望他们都长得有德米安那么俊俏。奥菲利亚、贝蒂娜还有沙菲都仪表堂堂哦。
你们好好休息，我会在门外等候。这可不好，虽然别人看不见我，但不该做的事情依旧不能做。没有，好吧，但你能为我保密吗？你要先明白，如果不是因为太无聊，我是绝对不会这样做的。这两年，我免费看了很多场话剧表演，有几个月，我甚至就待在话剧院里，没离开过。这已经足够让我良心不安了，请不要再拷问我了。等我恢复正常，第一件事就是去把票钱都补上，让素昧平生的你帮我补票，只会让我更加良心不安。那我就先出去了，请好好休息。